疫情期间，大家出门一定要戴好口罩，防止夹杂在空气当中的细菌，尤其是老人和孩子，抵抗力比较弱，偶尔出门一趟可能就会感冒咳嗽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清肺止咳的食物，它就是天然的青霉素，隔三差五的吃一顿，清肺止咳管用。它是什么呢？它就是大蒜。吃蒜的好处有很多，大蒜是最被人熟知的作用，可能就是它的杀菌消炎作用。因此，很多家长都适当的给自己的小孩吃点蒜，希望他能够帮他提高免疫力。但是大蒜也挑人，并不是所有小孩都能吃的。大小的孩子肠胃比较弱，吃大蒜容易刺激到肠胃，出现腹泻等情况。所以呢，各位家长要注意了，尽量等孩子上了小学再给孩子吃。对此啊，你又是怎么看的呢？你有经常给你家的孩子吃大蒜吗？